大家好，我是奶爸。谢谢谢谢。哇，后面有个 ambulance 啊！哦，这么像靠近了，而且像迷你版的。对，今天我们来到了在马来西亚最夯的、最红的亲子地方，它的名字叫做 Kidzania。这个地方呢，就是让小朋友呢可以角色扮演，让他们去打工，让他们去体验每个角色的那种特点啊，发掘他们的兴趣，让他们去体验这种工作是辛苦，送货啊，消防员啊。任何东西是多么的辛苦，当然他们的辛苦是值得的，辛苦的赚回来的钱呢，他们可以在碗里面花掉，所以呢话不多说，现在呢就带着我们的小朋友一起去体验 Kidzania 的魅力，走吧。 Let's go。 进去这个 Kidzania 之前呢，你会看到他们的入口处呢有很多 Asia 那种烤的，感觉上让小朋友呢可以去处理他们这 check in 啊，拿飞机票的那种程序。哎，是还把一个飞机直接置入在那个馆内，太疯了。然后进去馆之前呢，它有一个类似 X-ray 的那种 sensor， 让小朋友呢真的是可以体验那种 Asia 啊出国的那种气氛。我们第一个活动让他们去体验坐飞机是。Go go！ 可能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呢，我们大人呢是不能陪同他们去体验这个 pirate training 的。我好像看到木文在那个 yes 在里面呢。我们这种家长呢，可以在外头呢，通过这个 CCTV 来看他们在馆里面能做些什么。他们大概要耗时20分钟体验一下下飞机的乐趣。进来的时候呢，里面就呈现了一个街道的风格，这里的呈现呢就是那种小小世界啊，东西都是小小的，里面集合了 hospital、 medical center、 lab、 Asia pirate training center、 subway， 包括警察局啊、消防局等等等。哇，什么东西都有。那那边就有医生在那边看着那个病人啊，等一下怎样做手术。当然还有文具店 Fabercaster。 What you have? Oh my god, why? Come here, come here. Why you got the money? You working 啊？ Yeah. You work as a pilot 啊？ Yeah, then. Then you get the money? No, then I play the game, then I come play the money. Because you work there, right? Yeah. Then you have the money, right? Right, let Baba keep, okay? Then we go find mommy, okay? Later you use the money to buy something, okay? 其实这里大部分的活动呢，我看到那边有写建议4岁或以上，所以呢，木恩呢应该是可以体验完很多东西。只是妹妹的话呢，就要选择性的去挑她到底要做什么职业。我刚听说。妹妹有去打工，所以我们要看一下妹妹到底打什么工呢？妹妹你在做什么啊？妹妹去送货啊！她没有送货，要等一下。妹妹快点喽，你要送货嘞，你要打工哎 ，Go go work， 没我，妹妹 go work， 妹妹妹妹 help go go go。好厉害了，真的是有一个包裹，然后还有一个 checklist 啊，小小童工做工啊。嗯，有跟姐姐 sign。收工。哎哎，妹妹妹妹妹，好了的。大姨的世界真麻烦。Thank you。嗯 ，Let's go deliver another one. Another one, Hotel Central, another side. Okay, we put there. Okay, we go deliver to hotel. 蛮有趣的嘛，让小朋友去体验送货，然后呢还准时到准备包裹，准备那个签名单给那个顾客，不错。我们到酒店了 ，Hotel Central. Give me the passport first. Okay, I know what I need to do for you. 杰出员工就是。啊。Good service, huh? Wow, thank you. Yeah, return, okay? Then you take the tissue paper to the chair. Give it, yes, you complete your job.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Oh, you got the money. 妹妹下班了，有钱就给爸爸啦。这个就是 fire station 啊，哇。真的是有一个 fire engine 在这里的，做到蛮仔细的嘛，
小小车，然后呢木二呢就已经进去做 briefing 了，他们要如何去救火呢？他们就在那里开车一开。好的 ，Are you ready？ Yeah。 All right, fighter, welcome to Kitana Kuala Lumpur and the answer.My Midas touch, got my line up for another round. Girl, you know, so take a breath. Gonna be a night you will never forget on the show. Some more of that. Once we start, there's no stopping us.后面这里呢，就是火灾的现场啦 ，Hotel 火灾。那小朋友呢，现在呢，抓紧机会去救火。真的是做到一个 hotel 出来，而这里的呈现呢，就是那种火灾那种现场，里面有黄色的灯，然后这里呢，喷的是真的水耶，蛮好玩的嘛。而且最主要是它真的是一人一个那个喷水的嘞，不用抢耶。对，不用轮流，不用抢，让小朋友呢也玩得比较舒服了。对对对对，很好很好。我已经熄灭了啦 ，so 消防员呢要准备下班了。这个太有趣了吧，去学习如何去做一个 DJ， 蛮好玩嘛，还真的是里面有蛮多个麦克风，真的是呈现那种在 studio 里面的感觉。这个 touch and go e-wall 的中心没有人在里面的，门锁着，是不是代表现实中的 touch and go office 也是呈现这样的状况呢？底下留言给我知道你们现实中的 touch and go office是不是都是没有人的？小朋友呢已经进去了这边的 hospital， 这个是 emergency department 哦，所以呢他们现在在准备里面做 briefing， 换上制服，等一下呢可能就要去救人了，不然他是救人的那一个还是被救的那一个。玩的累的时候呢，馆里面呢还有东西吃，有 Subway， 有 AMW。AMW 呢提供的餐点其实蛮多的，这里呢也配合小朋友的身高，他们的烤的都做得比一般的低。如果你觉得在馆里面会不会可以做 AMW 的员工呢？是可以的，你在这里购买他们的配套，然后呢你就可以在这里去自己去做配餐啊，然后呢还有那种汉堡啊之类的东西，可以让你自己去搭配那个汉堡呢， maybe 做一个五分钟的 AMW 的员工吧。我们有炸鸡，有 waffle，有薯条，还有 nugget， 还有 porridge。 这个 porridge 好像很搞哦，说它不是水的，它不是稀的 porridge 啊，它是比较搞一点的 porridge。 Milo 没有啦，这个是 soft drink， 这是 root beer with ice cream。 好了，我们就准备开吃了，吃了我们再去玩 go go。 这个超酷的，真的是有一个职业是做电工 electrician，他们在这里呢就在那边修理灯泡啦。三个工作人员呢其实在分工合作，一个在负责交通啊，另外一个呢可能就要负责想去爬上去，另外一个呢就是提供工具啦，蛮不错的体验嘛， safety 做得足不错。他们现在人在 police station by police， 他在里面穿着制服了，每个制服呢在每次用了过后呢都有经过消毒了，所以是觉得蛮安全的。现在呢他们就在里面做 briefing， 然后看一下怎样去执行那个任务。那个小偷姐姐在帮助小偷抓我的警察，那个小偷呢已经逃走了，所以现在呢警察呢要带领他们去做小偷哦，他就可以抓到那个小偷了。大家分工合作，一个人呢负责拿着那个钱袋咯，另外几个人呢负责上手铐，然后呢再拉着那个犯人回去。警察呢也把那个犯人呢放进去里面了。白妹妹是蛮好笑的，犯人姐姐呢是拉着他的手，不是妹妹拉着他，而且呢妹妹也跟着进去监牢里面。现在呢我人在验眼的中心，要给5块钱来验那个眼睛哦。
哎，真的有在验眼睛的了，没有在马虎的了，真的是在验那个眼睛哎，真的是像我们验那个近视的时候哦。带那种器材啊来验那个眼睛，真的有在验。我还以为呢只是让小朋友有一个体验而已，原来哦里面的测试其实是蛮仔细的哦。 Are you get the report? Yes. Your eye is good? It's to pay 12 pesos. 12 啊？ Can you find $12? 那开车不简单耶，为什么该我们要做一个 eye test 啊？我们要给钱去验一下我们的眼睛，然后呢再给12块这 Kit Zania 里面的钱呢去考车的执照。你要考到驾照哦，你开可以再可以开车。对，他现在在考驾照。他就在那里，姐姐在里面。太真实了吧，你要考驾照了你才能开车哦，不是随便说你有钱你就可以在这里开车。这个东西呢自己 keep 着，他说呢以后来的时候呢就不需要再做 eye test 而来生。哎，也正常嘛，我们考了来这过后呢基本上都不需要再重考了，下次呢可以直接来这边体验驾车。玩得累了，午茶时候呢我们就带我们来 Tea Life 做泡泡茶。这边很满意，好喝吗？自己做的。好了，我们已经要从 Kizania 里面出来了。我们从早上10点呢玩到现在5点半，6点呢这里就要关店的啦。所以整体上玩得很开心。木恩，你玩得开心吗？有，可以啊。我们玩了真的是太多的活动了，都玩不完。我们还去照顾 pet 啦，做 dentist 啦，去玩 robot， 我们还去 fabric caster 弄那些 badge 是吗？你有弄了2个 batch 吗？ One for you, one for 妹妹 right? Super fun. 我们的小朋友呢也玩得很好。当然了，所有的钱呢如果没有用得上的话呢，记得去他的 bank 去存起来。基本上里面的东西呢都蛮现实的话的嘞，就是说你赚到的钱你拿去花，花不完的钱你拿去银行存起来，然后呢所有的东西呢就存在一张卡里面，下次呢你就可以用回去那个钱啦。你有玩过 Kizania 吗？不妨在底下留言跟我说吧。我们这个影片就结束啦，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记得订阅分享按赞，我们每个星期六都会准时上影片哦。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拜拜。